到纽约华人社区法拉盛，这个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油管美食博主艾米，在纽约。今天艾米在纽约做了起司蛋糕，然后我们一会儿一起去找金山去看上海大爷。好，现在我们去就出发。要去买一次性的盘子，要去找，我不知道在哪里。这个九毛酒店，还有个地下室。这个盘子挺好的，我们四个人刚刚差不多够了。这个买来装蛋糕才2.99元，挺划算，又大，4.88元。嗯，还要打税的，老外。好，现在来到法拉盛缅街的金山店了，和艾米进去。上海大爷，那个飞机票那个情况怎么样？本来说好了今天是5月2号，上海同乡会议是说今天就是东方航空公司今天能够答复我们，今天这个月能不能有机票安排出去？那到现在为止倒没收到消息。那如果是今天还没有的话，那我们就是按原计划去进行的。所以因为现在的机票要等到便宜的话，要到10月份才便宜。10月份才3000多，而且现在的即使你买到机票，昨天收到的消息是什么样的？一个航班里面的飞机只能上70%，甚至是60%、50%，就是即使都买了票你也上不去，高价票你也上不去。所以说对很多人被踢下来了。对啊，我看见上网啊，有一条视频啊。所以说现在都买高价票也对我们来说也是风险很大很大很大。真的，我们是想真心是想买高价票让他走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可能是缓一步，让刘大爷其实缓一步，缓几个月再走，有可能啊。啊，金山好忙哦，摆了3台电脑等着你修。现在来东海堂茶餐厅找上海刘大爷，把吃的拿出来。8月份是4-5千啊，10月份会便宜一点。然后呢，但我们因为还有从现在才5月份到那边还有5个月时间。为了能够平安的，就是能够生存下来，为了节省大家的这种捐款的费用，也跟刘大爷也在商议好，就明天可能我们就是安排去那个曼哈顿的人民所那边总部，我们去办手续。所以到时候我们跟他们讲，来迁移到这边他们 host 来。然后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我们平时你要过来或者我们过去看看你都可以。对，上海大爷，你愿意去曼哈顿的收容所吧？听上海同乡会的安排。对，他怎么安排我怎么做，不会我自己决定，对吧？要计较人家办了，根本人家怎么办就怎么办。嗯，钱省一点，对，有便宜点，那我就可以了。对，是吧？因为我要到上海要用一点，对，要乘巴士啊，但我没有，其他什么要求都没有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是不是？因为为什么我想买一点钞票去？另外省一点钱，到上海可以，是吧？方便一点。我转爱我哥哥、我妹妹、我老婆、小孩，我都见得到面的，不是见不到面，他晓得我什么样一个人，是吧？我在上海，我自己不吃，要给他们吃。你要什么，我一句话，是吧？都是我。就这次的下面的安排，周大爷真的立下汗马功劳，因为通过2-3天的沟通不容易，是吧？我们当时一个大姐过来，开始她还不理解这情况，所以现在这情况已经沟通好了。那如果同意了，就是我们明天就行动。周大爷，啊，上海大爷去收容所住，你放不放心啊？啊，放心。那是政府的地方，对不对？我给你买了一条烟，这个钱都还不了。不是，没事没事，因为你那天吃蛋糕的时候他没来，没时间，今天刚好过来的。听说昨天晚上在他的话，做到几点钟啊？蛋糕做的晚上2:30，还给天津大爷做了一个。对，就2个鸡翅蛋糕。对，鸡翅蛋糕没有糖的，一点糖都没有。什么时候去啊？明天我跟陈军商量一下，可能是明天傍晚下午去，这个去还是您去？小军跟我一起，可能我一起去。现在要去做生意了，太忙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切蛋糕了。如果不是机票的问题的话，我们真的不愿意走这条路。真的，因为容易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这一个月以来也是非常担心你什么？担心这个病毒疫情的问题。艾米啊，这个做的是什么呀？这个是纽约之
这个？啊，都全部没有糖啊，一点糖都没放。这个健康无添加呀。三大爷，今天美女来看你，开不开心啊？开心。把那个蛋糕拿出来，才好开好拿嘛。范大爷，要见到老婆女儿了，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对啊，就这几个月的事情了，说不定下个月，对吧？说不定这个月。现在怎么不来？今天是几号了？你知道吗？今天两号。啊，对。我不管他拿来，我跟金山讲过了，对吧？这省点钱就可以了，对吧？那我们就现在开始吃蛋糕了，范大爷。糖都没有的，女生吃的还可以，吃胖还可以减肥，有蛋白质为主，好香啊！你也试一下，口感怎么样？口感很好喝，卖相不好的，口感很好吃。蛋糕怎么样？蛋糕好，很有味道，我吃了也很开心。手工蛋糕味道怎么样？可以，很好。这后面一层是全麦饼干，非常健康。嗯，很好吃。谢谢艾米。嗯，不客气。大爷，大爷都吃的好香哦。对呀、啊，这给桂花糕一个特写。还有一个鸡翅蛋糕，留给去看那个天津大爷。好了，给两位大爷买两杯咖啡，走了。三大爷走了。这鸡翅蛋糕视频在后方，大家一定要记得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反复观看。现在有多少个粉丝？现在有394个粉丝，那要1000个粉丝才有收益哦。对呀、啊，我的目标小目标是，要有1000个订阅。谢谢你们，爱你们。好的，我现在准备要开始了，大家看着我怎么做这个鸡翅蛋糕哈。饼干哈，把它放到搅拌机器里面。一次过把它搅碎，这里总共60克饼干，6块哈，这个已经搅拌碎了哈，用机器一打就碎了，要放在这个一次性的袋子里面，在一次性袋子里面放20克黄油，把它搅均匀哈，然后呢把它。小金鱼，这个电饭煲放了这个，空培子打底哈，然后把这个饼碎打到这个电饭煲里面哈，打底啊，然后拿个瓶子把它压紧哈，然后放冰箱放冷藏半个小时。打两个鸡蛋下去哈，打小皮泡泡饼，整个鸡蛋打下去，用力把它搅拌均匀。面我就放这个奶昔，奶昔有蛋白质，有维生素，有钙，有纤维，一勺蛋白粉呢、啊，两勺奶昔，这个是文丽娜口味的，一勺纤维粉，纤维粉苹果味，代替这个糖哈。把它搅拌均匀，130克淡奶油，可能我放冰箱，所以它结块了。哎呀，然后搅拌均匀哈，让这个蛋糕可以酸酸甜甜。我去换个大盆子，这个盆子太小了，不方便搅啊。用力哈，把所有材料搅拌均匀，用力把它搅拌均匀。半个柠檬汁下去，柠檬水呀、啊，挤半个柠檬水下去啊。然后呢，再用力搅拌均匀，把所有材料搅拌均匀啊。空气炸锅里，水浴哈、啊，170度50分钟，然后再转190度10分钟。This cake 搞定了，还要放冰箱冷藏5个小时。